啊！我这个，你讲这话，等一下我下，我一定吓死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达林的达达。哇，最近收到很多人私讯啊，就是问我跟玲玲怎么瘦身，怎么做运动的，所以我就想要来找玲玲拍一支运动的影片分享给大家。当然啦，我也不会那么好死啊，我会在她做运动的当儿，拿她最心爱的东西来饿着她。是要看我这样饿着玲玲，你们就看下去吧。OK， 在看下去之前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还有订阅，还有打开小铃铛。话不多说 ，Let's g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达林。哇，很多人叫你分享一下你瘦身的经验呢。是啊，就是我个人觉得还好哎，我没有到非常的瘦，只是比之前瘦一点点而已。有啦，瘦了几 kg 这样啊？有啦，但是我是有教练教的关系啦。很多人叫我说拍那种运动影片，说真的，我不懂要怎样拍，因为是教练教我的，然后我不会记在脑里面。不要紧，让你分享一点点你在家里做的东西就可以了咯。哦 ，OK 了，好了。宝贝，不闷吗？不会闷啊，不用紧啊，如果拍出来很闷的话，我们放在 IG 啊，放 Instagram 啊。OK 了。拍就是啊，拍就是啊，来。OK 了。对，现在是我们一起做。我看着你做。你看着我做。因为我是教练姐，我是教练。好，OK 好。好。嘟嘟嘟。那我们第一个要做什么呢？卷腹运动，就是你躺住，平时做腹肌的这样子。好 ，OK。哦，这个我知道。就是要躺下来，对，左手放在这里，来，不是放在这里，不要拉你的脖子。好辛苦。哎，换下一个，简单教学就好。OK， 好，那我不行啊。来，那到第三个，第三个就是好像那样子，这样子啊，好像爬山那样子。啊，一下。啊，这个我知道。可以。来。然后我想要你做的就是你这样子踢完了过后是吗？二十下。然后我想要你直接 turn 就是这样 get 这一分钟。我知道。可以吗？可以。OK 啊。好，加油。好，来，二十下呗。啊，二十下。OK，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你要三分钟，我还给你放下。你看你的肚子，我的口红，我的口红，我把它丢到满地上了，是哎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全部都是我的宝贝，我的钱呢？正常版呢？是吗？很多 limited 的，我的钱呢？你行啊，金达！哎呦，幸好没有事，哎，这个不是这个。OK， 铃铛们，如果喜欢这个影片，记得按赞、分享还有订阅哦，还有打开小铃铛。
啊，你刚疯吧你的话，你看他脸。玩我的口红啊！而且我记得这一支啊，是比较难买的。我的盖。它有一个唇印啊，这个。我的盖。你快点。不进了。能进哪里？不进了。没有啊，没有关系啊，不见的话倒倒在那里。没有啦，这些口红其实都是他自己买的。就是如果你拿朋友来玩弄坏的话，你要买给我。好啦好啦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影片的话呢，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要打开小铃铛，加入粉丝影片就第一个接收到通知喽。拜拜。